无耻！贱人！长乐，长乐，长乐呢？长乐呢？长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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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人吗？长乐，长乐，长乐！长乐，侧夫人，侧夫人，孩子哭了好久了，你可能还是得给他喂点。你别过来！你把他抱出去吧，我不想见他。侧夫人，不然您还是再试试吧。姑娘哭了太久了，太可怜了点。抱他出去！我照顾不了他，我连我自己都照顾不了，我照顾不了他，我什么都给不了他。你抱他出去吧，我求你了。娘亲照顾你啊，都已经好几晚没睡了，让娘亲多睡一会儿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少主，来了。听人说，这郝家整日啼哭，下人们纷纷议论，说他是中邪了。我看不如把他安置到偏殿去住，以免疯癫失仪。少主，郝家刚生产完，不便移动。我意已决。我们府上这朝中权贵经常往来，倘若他中邪的消息传了出去，我这颜面还要不要？少主不是向来都信奉张神婆吗？今日还将她请到府上，为何不让她来给郝家断断是否真的中了邪，再来做决定？郝家最近梦中惊悸，迎风落泪，而且背痛欲呕，我看她应该是病了，应该请太医来看看。行了，他诓我诓了这么久，后来呢？不是还是空欢喜一场？我们休他赶他出府已是万幸，还要这么做？这孩子怎么整日哭个不停啊？爱我惜子，着人将这孩子送到宫中去，由嬷嬷抚养，免得吵我。少主，这可是你的亲生女儿啊！你也知道，宫中抚养嬷嬷，他们不会很尽心的。六少主少时过得如何，你也是亲眼所见的，怎么可以让自己的孩子重蹈覆辙呢？一个女儿而已，从前那2个庶出的不也是一样的处置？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要为父亲生一位让他高兴的长孙。你去外边多觅一些良家子儿，悄悄抬进府来，不可声张。少主，你是要在这个时候往府上招新人？这个府上我说了算，你只要听命做事就行了。少主要新人也就罢了，不过还请不要把郝家的女儿送走。实在不行，你可以把她记在我的名下。这么多年我也无所出，我一定可以尽心尽力地将其抚养长大。等未来，可以让她作为嫡长女，风光出嫁。嫡长女，你就别在这儿痴人说梦了。你怎么会有我的孩子呢？少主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，你出去吧。
请侧夫人禁足反思，不得擅出。何夫人，嫡长主将他的侧夫人郝佳关了起来，我实在是不敢去求见传夫人，就只好来求您了。嫡长主非我所出，他的内事，我更无从智慧。我明白，是我僭越了，只是我不知道，这后宫之中，除了您，还有谁能帮我了？嫡长主薄待于他本就撑不下去。在惜花逃出府的时候，又发现自己怀了身孕。嫡长主一心想要个儿子，他却又偏偏生下个女儿，加上产后气郁，这样下去，只怕他……你倒是挺关心他。家里人教我，与人为友，不在登高时谄媚，不在跌重时羞首。郝佳姐姐身后无人，若是连我都袖手旁观的话，她就真的走投无路了。求夫人了！你起来。先回去吧。夫人，我累了，想歇会儿。太医说了，见不到真人，只能派一些疏肝解郁的药。可怎么办啊？你不进去吗？你刚才说要去太医院，是故意让我一个人去见你母亲的吧？我以为他看不见我，会好说话一些，但看来还是想错了。回头再想想办法吧。母亲刚生完我时，好像也总是哭，尤其年少的时候，看我就像看仇人一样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就是我的问题吧。嬴政，或许当年的何夫人也和郝佳姐姐一样，是病了呢。真的，这不是你的问题。女子生产之后，很容易情绪不稳，就会得气郁之症。病得重了，有时候看见自己的孩子，都觉得痛苦万分。夫人心里肯定也不想这么对你，她只是病了，没有办法控制自己。这不能怪她，但更不能怪你。这不是你的错。少主、侧夫人，何夫人有令，稍后会令文嬷嬷亲去一趟嫡长主府，想来见她如见何夫人，嫡长主就不能再闭门谢客了。参见嫡长主。
小人受命于何夫人，要过来问一句话。自侧夫人郝家生产以来，嫡长主一直将其拘在房中，这像什么话？何夫人有所不知啊，自郝家生产以来，身体尚未恢复，我便让她好好休养身体。是，但眼下流言已传到了宫里，还请嫡长主让郝家出来见见。好啊，阿宝，去请侧夫人出来见见。是。郝家姐姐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样啊？我没事，一切安好，你们不用担心。若有人胁迫你，你也不用害怕。实在不行，就先到我们府上住。郡主这话什么意思？郝家是久川卓选入我府中的，没有我应允，他不能擅自离府。郡主方才所言，有蔑视我新川之嫌。原因岂改，只是郝家郡主，郡主不要担心，我真的没事，这不是好好的吗？你们以后自己要好好照顾自己，我也不想再麻烦你们了，也不要再来看我。你刚才配合的不错，你这温顺的样子，还真是招人喜欢。这段时日你辛苦了，好好休养，我再来看你的。少主不必来了，少主去忙少主自己的事吧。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只不过我不想再对一个令我作呕的人摇尾乞怜罢了。少主关着我，打我，羞辱我，在我身上寻求掌控感，不就是因为你在朝堂上有心无力吗？仰仗着父亲转瞬即逝的宠爱，仰赖着肛门出身的嫡妻，寄希望于未出世的儿子，外强中干，不过如此。你真的以为你给新专主生出长孙来，你就能保住你现在的地位吗？里里外外穿的、戴的、吃的、用的，全都是我赏的。你燕川的母家一无所有，没有我，你连狗都不如。你放开我！听到实话，你生气了。我就是喜欢看你生气的样子。你知道我当初为什么看上你吗？因为你和赵芳如不同，你一无所有，你只能养我辟邪。你呀，一辈子都只能待在这个院子里，靠我偶尔的怜悯度日。你知道的，即便是我，也得要看主上的眼光才能过活。我都只能带着镣铐活下去。你呢？你一个蝼蚁，
都不如的人，有什么资格去祈求尊严和脸面呢？我还会来看你的，当然记着，下次我见到你的时候，尾巴摇得好看一点。侧夫人怎么了？没事儿。你带着孩子去找夫人，跟她说，请夫人照顾。我累了，想休息，你不必进来了。你看我现在一切安好，真的不用担心。你们以后自己要好好照顾自己。我也不想再麻烦你们了，也不要再来看我。是不是只有一了百了，才能结束这一切？怎么了？侧夫人，这马不吃残疾不走了。我预感很不好，云英，郝家姐姐有些不对劲，不是很不对劲，我得回去看看。你去找一下尹正。好。渴望一番温柔，种下一场因果，旧的欢愉片刻，生吞无尽苦涩，写下一曲挽歌，不堪芳华蹉跎，更楼还长，这一生要如何爱过？如秋色，如花火，一刹那凋落，却沉默，却执着，越做一只飞蛾向烈火。我既然来武功，那我就要选九川最厉害的新川。既然来了新川，不就得找一个发展前景最好的东家，那不就是嫡长主吗？你呀，一辈子都只能待在这个院子里，靠我偶尔的怜悯度日。那个曾经的我，走过多少坎坷，看尽人心去。娘怎么能不希望你好啊？可是你这一走，二少主要是问我要人，我跟你爹可怎么办呢？信川少主雷霆之怒，燕川主要是拿你爹开刀，那我们全家可就没法活了。我希望以后的日子里，每天都能看到夫君的笑容。风中踏上独木
好家姐姐，你再等等我。后院是平静而又祥和的，等我们白发苍苍的时候，两个人还能一起去后院晒太阳。再回眸，人如旧坠落。站住！不准进！你们让我进去，让我进去见见郝家。侧夫人，你进去了。让我进去吧。不行，把剑放下。让他来人了，侧夫人自尽了。郝家，这。后事吧。什么准备后事啊？怎么就要准备后事了？您不能这么随便看两眼就让我们准备后事啊！您扎针、做汤药都可以的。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，我们不能准备后事。下官医术不精，侧夫人落水太久，几乎没了脉息，怕是不成了。您再看看，太医，您再看看，您再看看嘛。不行，我们就多找几个太医来，找好多太医来。您救救他！哎，侧夫人，您给我起来，您给我起来，容我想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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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徐太医可能有办法，他曾经救醒过一个闭气多时之人，只是他身份特殊，恐怕难以请动啊。徐太医，晦气！刚生完孩子就给我整这出，人都丢尽了，要死怎么不死外面去？少主，积点口音吧。李薇，怎么样？嫡长主，请求您大发慈悲，去宫里请徐太医救治郝家姐姐。徐太医，你知道徐太医是谁吗？徐太医是主上御用的太医。这深更半夜让我去找徐太医，万一让人揣测我想私自知道主上的病情，官司下来谁负责任啊？你不去，我自己去。你给我站住！你疯了！你去把他给我追回来，惹上是非，咱们俩都有麻烦。去！赵芳如，站住！主上今日头风发作，服了药休息了，几位恐怕不能进去。情况危急，您就让我们进去见一下主上吧。能不能先请徐太医前去医治，人命关天？这徐太医是主上御用，外调出去的话会很麻烦，还请刘少主见谅。麻烦梁总管通融一下，之后我们自会向主上禀明，一切都与总管无关。哎呀，今日真的不行，几位再想想其他办法。哎呀，徐太医，您为何？徐太医，你赶紧跟我去救人。不是救谁呀？叫谁不是救我都这时候了，可不行啊！没有主上的命令，下官万万不敢擅离太医院。怎么这么迂腐？我明日我向父亲我好好解释解释，行不行？你先跟我去救人呢。咱师傅的师傅，师傅的让不让？师傅，你现在不让我们走，我就当场让太医医我。少哥，快跟我走！快！师傅，往后退，别逼我！退后！往后退，离我远点儿！都别逼我！快退后！哎呀，吴少主，万万不可呀！这个人犯上啊！人命关天，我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我今天必须带他走！快让开！滚！跳！上车！让开！快！杨总管，现在赶紧把人送回去，这事儿还能睁眼得过去啊！一旦让徐太医跟外人接触了，这打探主上病情的罪名可就洗不清了呀！我们会在辰时前把人送回来，还请梁总管通融。哎呀，刘少主，去换个热的来。夫人，我把孩子带过来了，给我。
人这是做什么？我必须得让郝家听到这个孩子的哭声，让他知道这个世界上还有一个孩子在等着他醒过来。他不能死，他必须醒过来。不是家主，让开！不让开我血溅当场，我喷你们一脸！让开！把徐太医给我送回宫去。是，我看你们谁敢！今天郝家的命我们就定了。少主，太医我们已经带来了，您就行好，让我们进去救郝家姐姐吧。你弄清楚，郝家是我的，他的生死我说了算，跟你们这些外人何干？他不是你的误解，他是个人呐。他是个人？他算是什么人？他费尽心思跑到我的面前，我给过他机会啊，如今却想要死在我的府上，徒增晦气。他不是想死吗？让他去死呀！你无耻！贱人！退下！领征！快去！庶子杂碎！你好大的胆子！不怕我禀明父亲吗？想要接人长短，得先清楚自己做过什么吧。二哥这么多年在湖中司是如何渔利的，我一清二楚。好自为之。太医，他怎么样啊？都进去这么久了，怎么还不出来？没事儿，咱们再等等。都怪我，要是平日里再多关心他一些，他就不会这样了。不怪你，怎么会怪你呢？千错万错，都是尹松的错。这药也关了，针也下了，怎么都没见他有任何反应呢？能做的我都做了，眼下只能看侧夫人的命数了。若能行转来，便能活下去；若是不能啊，侧夫人，侧夫人，不许哭！你家侧夫人还没死呢。郝家，你给我听着，今天你必须给我醒过来，否则等你孩子长大了之后，我就告诉他，你是自愿嫁给他爹做侧夫人的。你生下他之后，你就跟野男人跑了，不要他了。郝家，你若不在，等他长大了，我就让他跟着老二净学那些不好的。如果到了年纪，我就让老二就把他当作筹码，随便找一个人嫁了，就和你我一样，遇人不淑，凄风苦雨的过一辈子。如若他跟我哭，我就和他说：“你活该。谁让你生母不要你的？谁让你生母主动放弃的？”
郝家，你听到了吗？你听到了吗？你要真的听到了都无所谓的话，那行，那你去死好了。但是如若你真的有一丝不想放弃，一丝替你孩子考虑的话，我拜托你睁开眼睛说句话好吗？郝家，你听到了吗？你就睁开眼睛说句话，郝家，郝家。夫人，太医，你怎么只会这一招啊？你说什么？他刚才是不是说话了？郝家，你刚刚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啊？我说，你怎么只会这一招啊？太好了，侧夫人醒了，侧夫人终于醒了。侧夫人，哎，太医怎么样了？诸位请放心，侧夫人醒了，眼下性命无虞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哎呀，不好，求救一下啊！那我们可以进去看看的吗？哎呀，行了，太医。我听说你们做了那么多，我对不起你们。只要你能活着，我们做多少都没关系。你之前一直不开心，那是因为你病了。以后把身子养好，只有你自己才是最珍贵的，知道吗？以后遇到任何问题，一定要跟我们讲。对啊，我们大家都在呢，干嘛总是一个人硬撑着呀？人活着就会有希望，人死了就什么都没有。以后这种傻事儿不准再做。天亮了。我家姐姐现在已经没事了，但是二少主是不会放过她的。我们不能让她再在那个地方耗下去了。她如今下定决心要离开，我们要替她好好谋划谋划。老二巴不得要折磨郝家一辈子呢，也不可能写休书。这件事的关键就在于川夫人。按九川卓选的规矩，即便老二不肯，但是只要有川夫人一旨，郝家还是能出府的。只是我也想不到什么更好的办法能说服川夫人。唯有利害动人心，人想做成什么，总得舍弃什么。其实，宫里已经有人议论，郝家是个祸水。若以顾虑声誉为由，我想，川夫人
是会考虑将郝家赶走的。只是这样一来，郝家的名声怕是不会好了。放心，如今他是不会在意名声这些浮云，只有自己的日子过好了，才是最重要的。想要名正言顺的离开，居然这么不容易，还要背上祸水之名。多亏了三少主给陈夫人吹耳旁风，眼下旨已经下来了，准许你离开二少主府。只是宫中尚有非议，编排是你让二少主和五少主兄弟感情失和，得需些时日才能让众人忘记。那这是连累了五少主啊！上官怎么说？上官说了，五少主他不在意，只是你的名声。我的名声是身外之物，别人说祸水，众人避之，但眼下对于我来说，也未必是坏事。你当真是变了？只不过把以前想的事情都说出来了。以前我选错了路，本无可追。没想到死了一次之后，我清醒过来了。纵然世间会有再度让我赴死之事，但也绝不会是因为男人了。以前呢，我把嫁人做生意，男人当做东家。但我为什么不做自己的东家？世界那么大，只要我肯，我什么都能做。我一定会带着长乐，好好的活下去的。小薇，只是我不知道怎么谢你们。不用谢我们，要谢就谢你自己。谢谢你愿意重新选择。眼下只有一个问题了，就是我出去，怎么带着长乐一起出去啊？这个你放心，我们早就有计划了。你，我跪啊！跪下！儿子跪天跪地不会传人。我起。我掐指一算，三少主和夫人是为了二少主府上的事儿叫我来的吧？怎么，觉得我老婆子在骗人？可二少主侧夫人的孩子，她确实是个女儿啊。神婆消息灵通啊！可你要真是算得这么准，喜宴怎么会是在新川边境找到你的？你莫不是怕万一生的是个儿子，你断男女失了准，从此没有路走了吗？哎呀，我的三少主啊，我只不过是回家看看子女，有什么不得了的呀？是，就怕神婆想孩子，我们帮你把一家子都接到新川来了。看看这个，你儿子给你写的。你们想干什么？二少主他信了我这么多年，你们就对我这样？哎，别慌，别慌，我们又不是坏人，就是找你一家人过来吃顿饭罢了。二少主不是相信你吗？你再跟他说几句话，我保证你全家人一辈子有饭吃，好不好？说几句话？说什么话呀？你说的可是真的？千真万确，张神婆亲口说的。算了八字，又亲眼看了孩子，说这孩子确实不想继续养在府里，容易让对少主最重要的那位与您离心。罢了，反正打一开始我也不想要这个孩子。看到他，就会想到他娘那个疯样子，也没什么用。
就不留了。是。川夫人说你魅惑老五，使他犯上，因我们兄弟不和，所以你才留不得。说什么让你离府清修，不过都是为了维护我的颜面。你明白这个意思吧？出府了之后，千万不要在外面乱嚼舌头根子。府里的东西都在这里了，我可以走了吧？这件衣服是府上的吧？布料也都是府上的吧？不慎穿了少主所赠衣物，还请少主再请允许我把这身水衣穿出去。不行，这件也脱下来。少主，脱下来。这套礼衣是我送给他。郝家，你可以走了。多谢夫人。我看谁敢！我说让他走。我跟夫人说了，让你去她房里，夫人会护着你的，少主也不会把你怎么样。侧夫人，明明也想跟您一起走，可小人的身气在内务厅里。我此番离府，就是不想再接受豢养了。我想像你一样，用自己的双手去谋生。现在我带着你，朝不保夕的，反而对你不好。而且，我希望你今后好好想一想自己的路该怎么走，知道吗？如果你照顾我多时，如果不介意，你就叫我姐姐吧。郝家姐姐，哎。姑娘既已让我叫你姐姐，便是平等待我。那律明，定不能让姐姐赤足离开。今后的路，姐姐要自己走了。愿姐姐走得平顺，一路坦途。谢谢你，也希望你今生一切顺遂。郝家，你总算是出来了，你可得多吃点。这也太丰盛了。哎，真太谢谢你们了，帮我想办法逃离了那个地方，让我可以顺顺利利的把长乐接出来住。郝家姐姐，大家都是这么要好的朋友嘛，就不要总这么客气。来，郝家，欢迎你，谢谢，恭喜你脱离苦海，祝你以后海阔凭什么来着？海阔凭鱼跃，天高任鸟飞。吃菜吧。吃大声。照着。郝家姐姐，
以后呢，你就在这酒楼安心的住下，你的月子餐就包在我身上了，保证把你的身体养得白白胖胖。哎，干脆我们酒楼就推出一个月子餐如何？好呀，我们可以开一个孕妇和孩子可以置办东西的铺子，不光有孩子用的，还有孕妇和生产后的妇人坐月子用的。就借着月子餐和铺子，向大家普及孕妇的必要知识，让大家重视起来产后期育的问题，关注孩子的同时，也能关注孕妇的情绪，这样才能母子平安、健健康康的。我同意。好，我也同意。糖人啊，糖人，糖人。唐人，年少时对母亲心怀怨怼，没想到如今得到了一句抱歉。这么一想，已经很多年没跟他好好说过话。多谢。我也没做什么。你做的已经很多了。那我想要一个糖人。可以。姑娘看一下糖人。哎，谢谢。拿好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你要哪个？我要。这是老五。周掌柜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吗？东家，这是刚刚收下的，我验过了，油印的不假，但版面是错的。您看这印花，还有这字体，都是略有不同啊。的确是假的，这是目前为止收到面额最大的了。面额最大啊？还有呢？时不时的老涌，尤其近日居多。也有客人说咱们找假币给他，最后只能兑换铜钱给他们。我怕日子久了会越来越麻烦的。这箱子会有假币，没想到会有这么多。各位，最近市面上出现了大量的假币，大家看一看，看清楚了，分辨一下真伪。若愿上缴，均可在我九川美食会免费兑换菜品一道。真的假的？我就收了几沓假币，都砸手里了。现在到处都不收假币了，搁在手里它就是废纸一张，还不如上缴了，换点吃的。钟老板所言当真？当真呢？我收假币，我要兑换菜品，我任有无了的。哎呀，不急，大家用手中的假币换取我手中的这张号签，再拿这个号签就可以免费兑换菜品啦。我九川美食会的丹川分号即将开业，到时候书店通用。大家还要记住，吃过之后呢，要对我们的菜。有了这等占便宜的好事，大家会更卖力的搜集假币，这样一来，就能尽快的将市面上的假币集齐。我知道你们是为了支持六少主和老三，可是这样咱们可是做赔本生意啊。无碍，等丹川的分号弄好了，我在新川的老乡就有专门的地方可以吃辣菜了，就当庆祝了。这钱我出了。放心吧，不会亏本的。他们是免费的菜，但是要对菜品提出意见，这些意见才是最宝贵、最值钱的。并且护圣司对大量上交的假币有补贴，我们以假币换菜的方式帮护圣司搜集假币，也算是能抵消掉一些成本了。原来如此，只是这上交假币的人也太多了吧？这说明假币的数量已经超过我们的想象。要求很久吗？不会打起来吧？不会的，你要相信我的能力，就不要过于肆虐。少来！你非跟人家去干嘛？你又不会骑马。说什么呢？我好歹上过骑射课，我怎么不会骑了？再说这次呀，父亲让我跟着老六，我就是去历练历练，说不定待我回来之时，父亲就给我指派一官职了。放心，他会骑，但是他晕马，骑时间长了就吐。哎呀，这吐晕上马都害怕。晕，好，上，走了啊。
哎，你上马的时候小心一点，你那个腿别夹太紧，但你那手勒紧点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别太担心。谁担心他了？走了，走了，这样，拜拜。小心啊，路上小心啊。去，哎。不好了！夫人，不好了！近日少主进宫问安，迟迟未归。方才小人去问，结果听说5少主跟6少主被扣下了。什么？这一本治理司弹劾6少主不遵敕令，擅自给丹川放行，僭越独断。这一本弹劾6少主目中无人，置本川于不顾。户政司弹劾6少主对丹川主谄媚，罔顾矿脉。集市中弹劾6少主忤逆，不遵定制，先斩后奏。孤竟是不知，你胆子这么大，儿臣不敢。封路一事事关民生，时间紧迫，所以儿臣斗胆倒行逆施。老6，你的请罪折子，孤都看过了。你要说此事是因为你一人所为，孤定然不信。老五这丹川女婿，就全然不知吗？五哥确实全然不知，他性子淡薄，甚少管事，你也知道。父亲，儿臣也以为此事绝非老五所能决断，外臣皆知，此事由老6负责。他居然敢越过父亲做出决断，莫不是他以为自己比主上更懂得拿捏分寸？嫡长主也不必夸大其词。主上，丹川主已经同意会严查关卡，不会让任何代川探子入境。老6啊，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孤为什么要在茶马节开始之前封禁官道？洛河镇茶马节鱼龙混杂，若代川有心害一个探子混入其中，再经由丹川潜入同安山涉及矿脉，你待如何？这些你是不会想不到的。那究竟是刚愎自用，还是存心抗旨？代川老6本该与代川主周旋，这才是九川事务司该做的事儿。而如今6弟失职，儿臣无奈也只能适机从权，自行与代川交涉。你与代川交涉？你何时与代川交涉？儿臣的岳丈乃是代川矿主，他已联手其他矿主说服代川主放弃同安山矿脉。如今事情已成，这是回函。看来代川主早就已经想明白了，同安山是我川领地，他们不该觊觎。老6，你是新川的少主，不是丹川的少主。此次父亲派你去同安山，是为了让你保住矿脉，与代川斡旋。而你所做之事，与抗旨无异。但好在，大家都是自家人，请罪折子道一声僭越，也就可以高高抬起，轻轻放下。老6，你可知罪？僭越之罪，等撤职查办，罪责另行处置。明日起，你就不用去九川事务司应卯了。父亲，不可呀！父亲，老刘确实与代川多次交涉，而且2度撤职，众人会如何看待6少主？父亲，请父亲明鉴。其实，
私设丹川路禁的是我。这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儿臣是丹川主的妹婿，急于维护一界，才私自做了决断。老六什么都不知道。父亲，老五，你撒谎，你要找几个合适的理由。你们同去同安山，你听令于他，没有他的指令，你能决断？我怎么不能？没有给丹川通用的指令，我都敢放行，我还会怕老六不同意我吗？父亲，此事与五哥无关啊！父亲，此事确实是儿臣一人所为。如果你要罚，就罚我吧。父亲，老六什么都不知道啊！父亲，好了，来人，在，将5少主、6少主拖出去，杖20，关入监室。是。父亲，你要罚就罚我一个人吧，老六什么都不知道啊！父亲，父亲，老六真的不知道，父亲，父亲。嬷嬷如何了？哎呀，少夫人，主上震怒，还说要废了6少主尊位这样的话，而且还打了2位少主好几顿呢。平日里就犯浑，新传主对他也没有什么指望，但这头一回打这么重啊！不行，我得找我姐姐给新传主写信。哎呀，少夫人，小的虽然不懂什么，但是也能看了几分眼色。我揣摩着，这眼下呀，还是让主上把气发出来的好，咱不急这一时啊。但我怕他犯小孩子脾气，他不肯认错呀。少夫人，你就别担心了。依我看，这打了倒是件好事，说明啊，这是主上在发泄。若是连气都不撒的话，那才是真的失望呢。这天色也不早了，你还是早点回去休息吧。你看你这眼圈都青了，回去吧啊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他俩明明做的是好事，怎么反被人利用，还上了罪名？小人听说，本来都把5少主摘出去了，可一听主上要治咱们少主的罪，这5少主一着急，就说事情都是自己做的，真不知道后面会有什么结果。上官，你先回家，给丹上主写封信，让他千万不要上书求情。僭越这事儿，最是犯了忌讳，再有外传说相，更是容易让人抓住把柄。还是先摸清楚事情始末才好。事无定论，若是妄自揣测，只会自寻烦恼。你放心，我和元英会设法进宫，求何夫人和程夫人帮忙的。多谢你妈。会好的。六少主，主上啊本就不想把您关起来的，眼下把您放出来了，这个你一会儿就服个软，这事儿就过去了。主上作何决定？五少主应该是难逃责罚了，六少主，您可要顾全自身啊。
参见主上。知错了吗？臣逾矩奉行，先斩后奏，理应按律处理。主上若是要废我绝无怨言。但父亲能不能放了5个，此事与他无关。认罪，但不知错。你是觉得自己这样颇有气节，还想撇清老五？他知不知情，姑很清楚。这是你们讲兄弟义气的时候吗？5哥他做不了主，所有决断都是我一人做的。放行的人是我，那受罚的应该也是我呀，为何要让5哥顶罪？难道就是因为我比他有利用价值吗？住口！你说就这么想自己的父亲？姑可真是待你不薄。你可知这短短半日，弹劾的折子像雪片一样送入宫中，老五已经亲口承认是他自己所为，他还是单纯的女婿，说于此事无涉。这满朝文武，谁能相信？可忤逆的人就是我，不是他。你是在逼迫姑吗？阿四，你又输了。二哥怕是要把我下个月的俸禄也收入囊中了。那现在就给你个机会，让你把以前的俸禄全都再赢回去。那二哥这次想赌点什么？就赌老六吧，看他能苟延残喘到几时。六少主啊，你这脾气真是……主上能否对5哥从轻发落？哎呀，主上怎么想，岂是小人敢揣测的？主上只是让小人将少主带去偏殿思过。那麻烦主官帮我带句话给主上。玉镯成妻，但以此为妻，不以为人，貌合神离，终其去之。主上，六少主实在不该说这样的话。主上想用他激一激嫡长主，
这也是为兄弟者分内的。他呀，就是担心武少主有点昏了头。他一早便知孤用他压着老二，自愿为孤的剑刃。如今却又说孤把儿子们都当成工具，迟早儿子也要舍弃孤。主上，刘少主他只是……行了。哎呀，他现在是脑热，为了一点情谊，分寸都顾不上了。是。主上，那武少主会如何处置呀？知礼司又送来好些弹劾折子，终归要有个交代。僭越的罪行，老六万万担不起。可老五，五弟妹，五弟妹，四嫂怎么来了？五弟妹，妾身与夫君都是在嫡长主的羽翼下讨饭吃的。这嫡长主让我们传话，我们不能不传。可是夫君他又是个男子，不便登门，就只能让妾来与五弟妹说一声了。四嫂有话直说吧。五弟现在性命垂危，怎么会性命垂危呢？之前不是说只是暂时的关在牢里吗？哎呀，五弟这次犯的是死罪，这也不知怎么的，明明是六弟的事儿，可六弟现下没事儿了，五弟却落得这般田地。五弟妹，嫡长主他是心疼五弟的，不然不会让我们夫妇俩来传话。他想着你毕竟是丹川的郡主，你想想办法，或许五弟还能有一条活路。主上要自此迎接。先前你们递帖子进宫求见，都被退了回来，可见主上也没有想好如何处置。既然现在放你们进来，开始有了定论。白日里，老六已经被提了出来，眼下正在偏殿压着。只是这老五，在牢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丹川主那边有消息吗？上官已经问过丹川主了，他们的做法本来没有问题，也是为了维系两川和平。嬴政他们早就和代川那边谈妥了，只是二少主抢先他们一步捅了出来。二少主夫人都不知道此事，也没来得及知会我们，就到了现在这个地步。陷阱虽不高明，但却有效。忤逆僭越的罪名，须得有人承担。这罪名扣在谁的头上，都是监禁一生的罪过。主上绝不能同时折损两个儿子。他这会儿，怕是已经权衡好了。姐姐，我去求见主上。眼下你先不用去，我自己去。这世上会决断的又不止他一人。不好了，武少主夫人要闯监室，